新闻最后来看到是新北市土城区祖田里长，他邀请了专业的老师规划符合银发族的瑜伽课程，让长辈除了增加核心的力量还有平衡感，同时也能获得内在平静。大家拍滚头两步功哦，来，起，今天拢无声，来。跟着老师的口令，长辈们做起瑜伽丝毫不马虎。土城区祖田里银发据点开设瑜伽课程已有三年的时间，每次开班都吸引许多长辈报名。祖田里长希望透过课程让长辈活络筋骨，延缓失能失智。我的膝盖本来是有伸，右脚的膝盖有伸骨刺，那现在本来就是脚都会给给拐拐这样子，现在也都不见了，都好很多。嘿，拉筋啊，瑜伽都会拉筋啊，觉得对我身体很好。因为在瑜伽课来讲，它可以伸展你的筋骨，然后活络你的身体的那个，让身体的那个胸部啊，或者是心脏啊，它可以加强的。所以我们就想说，请老师来做一些设计的动作，让他们能够有。就是活络筋骨啦，然后延缓失能失智的功能。无论是利用健身环强健手部张力，或是利用弹力绳增强腿部肌肉，考量到长辈的身体状况，瑜伽老师特别设计符合银发族的动作，达到延缓关节及肌力退化的效果。我会比较着重在把肌肉拉长，然后关节腔空间创造它的小肌肉的力量，然后让它是可以稳定的走路。然后也会训练一点平衡，就是单脚站立的部分，然后肌力的部分，然后还有肌力的部分是让他生活当中是比较安全的，他能够控制身体。除了增强体力，瑜伽同时也能为内心带来专注力和平静，让长辈保持乐观积极的态度面对人生。